这里再放一个路障，这里也放一个路障。前面这道路啊，已经不好了，有些裂缝，一会儿水泥罐车来维修。我先在这儿等着水泥罐车。太阳下，五云芬芳。哎呦，小警车，哎呀，这大热天的，你在这干啥呀？有没有我需要帮助的呀？没事没事，你先去忙你的吧。别的呀，我是闲人一个。呀，那块道路有点裂缝啊，要不我去修一修？你修不了，一会儿水泥罐车来了，让他修。我现在在这看着，免得有人从那路过。我来看着就行。嗯，再扔的别从这走，那边裂缝了，你赶快绕道走。哦，好的好的。哎，瞅你胖的，一会儿从那走一样掉下去，你赶快让开让开。哦，好的好的。小警车咋样？看我是不是工作也挺好？请你让开啊！我站着不对呀，那我站这儿，请你再离远一点。